这些民国历史人物说普通话，你都听过哪几个？蒋介石声嘶力竭，差点破音；张学良讲话甚至有点紧张；宋美龄不紧不慢，带有一些儒雅；而末代皇帝溥仪声音浑厚，更像标准东北话。首先，让我们先听下蒋介石在黄埔军校的演讲。要为自由，要为党国来争取。各国的同学，各国的教官应该要有的是完了。这是1934年黄埔军校成立10周年时，蒋介石发表的演讲。通过演讲，我们可以看出蒋介石是一个懂得渲染气氛的人。虽然他的普通话并不标准，但他还是声嘶力竭的朝底下群众大声叫喊，同时夹着他那浓郁的家乡口音。我们有理由怀疑底下的群众可能听不懂，不过碍于蒋介石这么激情的表演，底下的群众还是非常配合的鼓掌欢呼。接下来，让我们看下蒋介石身边这个男人，相信大家都非常熟悉，那就是东北军少帅张学良。张学良在1928年宣布东北易帜，随后服从了南京国民政府，使中国在军阀混乱的年代完成了名义上的统一。不过很快，1931年日军发动918事变，大举入侵东北，短短数月之内，东北沦陷。让我们听下918事变后张学良是怎么说的：东三省素来是中国的一部，在历史上可以考察的。现在有3000万人民在东三省是他们的故乡土。现在日本用这种暴力而占领全满洲的领土，有数千万的财产，有数千诬告的这种平民。可以听得出张学良讲话还是比较慢的，期间还停顿了一下，有可能是在背稿，也有可能是太紧张了。他的演讲虽然没有蒋介石那样激情澎湃，但是他的普通话比蒋介石要好，起码底下的人能听得懂了。1936年的时候，张学良发动了著名的西安事变，迫使蒋介石停止内战，联共抗日。此后，张学良一直被软禁，直到90岁才被释放。期间，蒋介石数次想杀掉张学良，幸好蒋介石夫人宋美龄力保张学良。据流言相传，宋美龄早年和张学良相识，两人还传出过一段绯闻。说到宋美龄，让我们一起来听下她的演讲。我们的中国的抗战的同志，从我们自己的民众，就是我们不但是为自己而抗战，我们为世界的人类而抗战，使得各国的人民可以得到真正自由平等。宋美龄很小的时候就去了美国，一直接受的是西方的教育，而后来她成为了民国第一夫人，多次代表国民政府出使美国，这就是她其中一次出使美国发表的演讲。可以听得出，宋美龄讲话还是比较慢条斯理的，作为第一夫人展现了东方女性的尊荣。不过相比较而言，宋美龄讲英语语速则比较快，有可能跟早年教育经历有关。最后，让我们来看下大汉奸汪精卫的演讲。中日两个国家有永久和平的可能没有呢？我们肯定是有的，因为这两个国家。这是1939年汪精卫投日卖国时的情景。作为孙中山最得力的革命助手，汪精卫可谓是高开低走，他做了汉奸，遗臭万年。而他的演讲则完全不像普通话了，更像是客家话夹着一些广东话。这也是因为他早年一直在广东韶关英德生活的缘故。看完大汉奸，让我们最后看下末代皇帝溥仪的演讲。对于这个近代科学的发达是很感有兴趣的，同时我希望科学文明的发达更增进人类的幸福。从视频中可以听出，溥仪的普通话是上述几个人当中最好的，这可能跟他接受的教育和环境有关。他虽然带有一点东北口音，但整体而言更接近现代的普通话。最后，让我们再听一段溥仪在2战结束后被审判的原因。抗日战争期间，溥仪当了日本人的傀儡，成立伪满洲国，对中国的抗战和民族团结造成了恶劣的影响，而他也在军事法庭受到了应有的制裁。The subject was the whole Ulitzer agreement, or whether it was any formal agreement or an oral understanding as it was reported to you in the press. 他是视察这个什么，那是也是关东军方面给造的，估计他们一手做成的，那时候也没有我们自己一步不能出门，所以他们制定那么时候那个视察的这个上奉天去的时候，现在满洲国的皇帝不能上自己祖坟去。